慢性咳嗽白痰多，心跳又慢，用麻黄合适吗？平常我这里看的肺病比较多，尤其是一些慢性肺病，像一些慢性支气管炎、肺气肿、间质性肺炎，还有肺纤维化，甚至肺长东西。针对肺病我觉得有一个药你得好好考虑，用的最多了，这药就是麻黄。可是有时候好多同行以为麻黄不能乱用，用了就出问题。我今天给大家说一个小病案，看看对你有帮助吗？老孙今年57岁，他有30年的慢支病史，最近到医院检查，医院说你现在有肺气肿，还有肺心病、心衰。医院的医生这么说对不对？我们仔细问问，病患咳嗽和白痰多、清晰、泡沫样的，尤其是睡一晚上，早晨起来咳出大量的白痰。另外，胸闷、心慌在医院做的心电图是窦性心律过缓，每分钟心跳不到50次。胃里边没有问题，下边大便稀溏1天1到2次，有时候3次不成形。外表不出汗，怕风怕冷，颈肩痛，是胆胖水化压饮食水湿脉浮弦，脉浮主病在表，脉弦一是主可能有伤寒的脉紧，类似于脉紧的成分，二是指的有痰饮病。咱看它的症状，正是上焦的寒痰多，而且还有冬季的心慌、心跳慢的情况。针对这情况，我用的小青龙汤。这病患说，老师，我现在心脏也不好，心动过缓，你用麻黄行吗？我跟他说，你这个病3大方面的问题，一是上焦寒痰，二是表胃的伤寒未解，三是心动过缓。我用麻黄一是能解表之伤寒，二是能够治疗可逆上气的寒痰，第三是麻黄的副作用能够造成冬季心慌。我用麻黄这个副作用来提升心率，治疗你这个窦性心律过缓，这样你看看是不是一举3得？好，病患听了以后觉得我讲的对，照我说的办。吃了3天的小青龙汤，打电话告诉我好多了，这病10分去了有6、7分。吃到大约半个月的时间，跟我说我现在这个咳嗽和痰的毛病能够恢复到20年以前的样子。另外心率现在1分钟70多次。老师，你的方法好，继续给我这么调理。咱就效不更方，连续吃了小青龙汤大约1个半月的时间。有朋友又说小青龙汤不能常用，麻黄不能总用。我在这里告诉大家，我们不要有固定思维，有实证有实药，要有麻黄症，3个月、5个月都是麻黄症，那么麻黄这方你就可以用几个月，没有问题。好了，朋友们，我给大家说的这个知识点，您掌握了吗？我们再见。